17岁，高中结束，发现自己一无是处，悔恨自己不学无术，开始努力向前迈步。23，结束大学生涯，你投着简历，展现着才华，以为能当官，原来是打杂，1个月3000，你爱拿不拿？26岁，身边人都结完了婚，你还在期待着他能为你转身，看着父母的容颜又苍老了几分，你也选择了妥协，不再较真。28岁，父母带你认识了他，你们聊得有一搭没一搭，你说结婚可以，但得孝顺爸妈，他说不仅孝顺，还勤俭持家。生活磨平了英雄志，大风吹走了少年梦，现实压垮了少年坚。来，兄弟，咱抽根烟。